着长河滚烫，再走进山海，刀光斩尽了尘埃。要彼岸的尽头，长夜中见白，才算不枉这一败。就让这大雨淋湿霜雪也畅怀，平生剑意不曾改。人千年万岁，我一笔盛开，想等雾散天亮，等你来。风波激荡，浊浪万丈，踏破电光远通往。就让这长河滚烫，再走进山海，刀光斩尽了尘埃。要彼岸的尽头，长夜中见白，才算不枉这一败。就让这大雨淋湿霜雪也畅怀，平生剑意不曾改。人千年万岁，我一笔盛开，想等雾散天亮，等你来。火王还是在了，李晨舟、刘随风，算你们有点本事。可惜一切为时已晚，武林已经大乱。北荒那边我也安排妥当，这一切尽在我的掌控之中。任凭你们再算我一策，也算不到为何我总是快你们一步。老大，你回来了。你刚才，你的武功全都恢复了。哎，老大，你没事吧？再垂重一点，那就真的有事了。雨涵，老大的经脉真的全部恢复了，而且内力也增长了好多。太好了，兄弟们。这段时间，多亏了你们的照顾，我萧修水死而复生。话不多说了，大隐法师现在在哪？梁大侠，大隐法师，多谢二位的相助，现在我也无碍。萧少侠。可还感到经脉有恙？应该没有什么问题，大师不妨看一看。恭喜萧少侠，这新的经脉比之前的还要通络强健，有一股强劲的内力在你体内。看来我金针续脉之后，你有了不少的奇遇啊。大隐法师，其实这内力来自于无极仙丹，是少流泪强行给我喂了仙丹之后，反而让我增强了一甲子的内力。老大，你竟吃了无极仙丹，难怪方才感觉你内力惊人。老大竟有如此奇遇，那少流泪人呢？他已经死了。无极仙丹均被3人获得：燕狂徒、少流泪
还有我，不仅权力帮一直想要占为己有，就连朱大天王也一直在寻找无极仙丹的下落。朱大天王也参与进来了。看来一场大乱将至，武当少林将与权力帮水火不容。权力帮为了称霸武林，将更加不择手段。权力帮一直作恶多端，我相信，总会有一天，武林的正派人士迟早会给他们剿灭。秋水，你虽然得了内力，但是武功尚未成熟，还需虚心练剑。复仇之事，还需静待时日。梁大侠放心，秋水也是这么想的。萧少侠，老衲蒙你所救，也算有缘，就将我的绝学心法归西传于你。你以此法调息运气，能更好的驾驭内力。多谢大隐法师。太好了，正好秋水回来了，晚上我们庆祝一下。梁大侠，多谢好意，庆祝就不必了。这次康初宇是被我亲手所杀，兄弟们，我们总算是给唐柔报了仇。太好了，唐柔终于可以瞑目了。老大，唐柔的仇总算是报了，只可惜我没能出份力。对了，这个是在康初瑜身上找到的，我怀疑他跟权力帮有关，你们去看看。好，包在我们身上。多加小心。萧少侠，老衲心里一直有件事感到奇怪。那剑炉我曾去过，坚不可摧，怎么会被攻破呢？当时是什么情形？真相可有查明？当日我们被权力帮围困，原本凭着剑炉之间，本可以死守，可是忠心耿耿的秋伯，他突然叛变，暗中在水源下了毒，这也导致我们失去了水源。困守剑炉，那就是等死。于是爹娘，他们就将活命的希望给了我们。他告诉我们说，孩儿，你拼死纳命也要闯出去，一定要保全自己的生命。可到我们回来之时，剑炉就已经破了。秋伯的事，我也觉得蹊跷。早年间，我曾到府上拜会过西老兄，就是秋伯招待的。他清心寡欲，孑然一身，也无家人可要挟，怎么会突然叛变权力帮呢？听说权力帮有种叫做不如死丸的邪物，折磨的人生不如死。他们以此挟制正派中人叛变投敌，所以才无往不胜，有了今日的声势。不如死丸，叛变投敌。梁大侠，大隐法师，听你们俩这么一说，我突然想到，恐怕秋伯也是如此。那不如这样，我们现在一验便知。好。
各位当心失毒，速速避息。原来是此物，这是鬼王密炼的尸鳖。想来这尸鳖内就是不如死丸。没错，这尸鳖既然是活物，带着不如死丸爬进人的体内，权力帮就可驱使尸鳖，折磨此人，痛不欲生。所以无论求生，还是求一丝解脱，都逃不过他。看来正道各派需要马上集结在一起，不然都会被各个击破。权力帮有此物操控人心，实在是恐怖。真想不到，不知还有多少人会是同样的下场。秋水，你放心，萧家的事就是我的事，我和大印师傅会全力助你。老大，你放心，有随风有权力帮，你也有我们神州结义。好。愿借萤火之声，见天地见众生，再借风雪吐不知冷，换来年春不寒。当流言无声，发尽惶惶心魂，炙热如落叶凋零。若长夜难觅，那便撕开长夜，只为我燃不得。以我生为棋，如这迷局，不分龙一腾，愿灰暗风雨中的窥见，一袭天光，走一路接风霜，纵一生无相伴，斗落自无悔，心已忘。何惧浮生性命途跌宕，将生死清风。若前路无果，还有万千，星火照亮，劲风有一双长，几匹夫不自量，待我三余相对斜阳。愿借三少爷，寄给唐姑娘的信都退回来了。换来掌心暖。大哥，雪玉，你这些日子太过劳苦，我特意给你调了一些安神汤。有劳了。重建幻花，需要花费的地方的确很多，翻修宅院、重炼铁器、置办人马，这桩桩件件，你真的急不得。眼下存银已经折了大半，如今我和你二哥四处奔波筹集，可还是难填亏空。过去与我们交好的京都各门派，如今也都弃我们而去。看来这重振萧家，还是得另辟蹊径。只要我们齐心协力，总会有法子的。好了，不说这些糟心事了。这么晚了，你怎么也没睡啊？我方才睡了一会儿，却又做梦梦醒了。可是也有心事。
大哥，你知道我方才梦见了什么吗？我竟然梦见自己儿时的生活。那个时候，我还和亲生父母在一起，在一个宽旷的院子里，和哥哥一起放着纸鸢。那画面实在是美好。确实，你从小就和亲生父母离别，但自从进了我们萧家门以后，我们都当你是家人。是呀，自从到萧家，就倍感温馨。爹娘、你、二哥，还有秋水，我们一直都是无话不说，很是幸福。只是萧家出事以来，大家都太过心急，你是，秋水也是。可是我想，不管发生什么，我们是一家人这件事是不会改变的。我们的心应该仍旧在一起才是。是啊，本来作为大哥，我也不想跟他置气。可那时我重开家门，本就受尽冷眼折辱，他倒好，反倒跑过来说我邪恩引爆。哎，那日他只不过是情急之下讲话冲了一些。大哥，你就消消气吧，一家人打打闹闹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终究也不是解不开的矛盾。等过些日子呀，我叫上二哥还有秋水，咱们一起吃个饭。好了，眼下最重要的是重开门派，我现在正在和各大门派联络，寻摸着求些远道相助，没心思管他这事儿。再说了，他年纪也不小了，是应该考虑一下他接下来的打算。鹰敌，士鳖，全力宝。老大，老大，有心事啊？嗨，这你都看不出来？老大脸上就写了几个字：唐芳，你为什么不理我？唐芳，你还在生我气吗？唐芳，你到底什么时候才愿意见我呀？你能别说这么无聊的话吗？我只想解开误会。啊，对了，鹰敌的事查得怎么样了？还在查呢，过2天就有消息了。这个就只带了1壶啊。我这可是上等的好酒，1壶酒3人分，老大请客。那还不错。是不错。来，哎，我喝第2口。不是该我了吗？说好了43颗辰石来纳祖，如今已过了50，竟然一个都没有出现。少爷，今日唐门举行祭祖大典，咱们邀请的些人都去唐门观礼了。什么？唐门每次祭祖都在月中，为何偏偏这次选择在月初？居然选在了今日！这唐门又是夺嫡又是壮妻，屡屡挑衅，真是欺人太甚。来，坐马上啊！好，来，坐，满以此杯啊！来，坐。哟，枭雄来了。我兄弟2人，不知今日唐门有此大典，不请而来，打搅了。哪里，
武林各派前来观礼者众多，唐某一时疏忽，忘了给二位递上请帖，还望见谅。哼，这一杯我敬萧掌门。哎，不必了。趁着你们今日的喜气，我倒是有一事想问：平日你们唐门这样的祭祖大典，都是月中15，为何忽然改到了今日？我只是按规矩办事，长老们如何决定，我怎会知晓啊？唐门向来低调行事，不喜呼朋引伴，而如今却大肆祭祖，广邀各派，这也是你们当家的意思，还是明知道我们今日萧家设宴筹钱，故意阻拦？哎，萧兄这是要问罪于我？莫说我不知你们家今日要筹钱，就算我特地选了今日祭祖，你们也未必敢闹事吧？啊？你。好，你们唐门这笔账，萧家今日记下了。哦，对了，如今萧家自顾不暇，寄学在你们家的门徒，往后便由我们唐门照管了。小子们，萧叔父要走，你们还不拜别？拜别叔父！你们居然劫了萧家武堂，忘恩负义之徒！我们无意与萧家再有牵扯。你萧家已经大势已去，连几个质子都看不住，只能说时移世易，人心所向。萧一人，你再妄想托大威吓旁人，只会徒留笑柄罢了。你连这个质子都看不住，丢人现眼！你们都用过萧家地，都受过萧家的恩惠，竟然这般过河拆桥！如今这些地又不是萧家的了，还老揪着过去的小恩小惠不放，有意思吗？南宫管家，你居然也在这儿！哼哼，南宫先生所言极是，如今我们武馆用地都是南宫家租给我们的，与你们萧家再无瓜葛。你说我卖的那些散地，如今都在你的手上。没错，如今南宫唐门强联合，以后锦都武林事务由我们两家牵头负责。浣花萧家也该在昔日的美梦中清醒过来了。别再行了，一时了，过去吧，赶回去吧。先前我们与唐门在锦都双雄并列，他们便与我们对立；如今我们家刚遭了难，他们便与南宫家勾结在一起，揽人又揽地，这不是明摆着想要一鼓作气将我们萧家蚕食干净吗？唐门的嘴脸不足为奇，可是没想到南宫家现在也是不念旧情。唐宋虽然可憎，可刚才有句话说的没错。如今时移世易，当初南宫家想插手锦都，需要依附我们萧家，可如今我们萧家需要南宫家的助力。可是南宫家现在攀上了唐门这根高枝儿，那岂不是更不把我们放在眼里？他们两家同属奇门，一山不容二虎，说不定不像表面那样同心。
况且我们与南宫家也算是有旧交。若是我如今放下身段与他们合作，让他们野心达成，说不定他们会考虑再三。事不宜迟，你先回家，等我消息。让你们不听话，还他娘躲！跪好，跪下，躲！跪好！躲！校长们，南宫公子，是我萧某就开门见山了。此次前来，是希望南宫家能够念在你我两家之间的交情，此次能够助我一臂之力，重振焕华。待我萧家重振以后，我保证，日后在京都，凡是知我萧家名的人，必定也知晓南宫家的大名。萧大哥言重了。萧家能称得上高手的只你一人，而唐门人丁兴旺，势头正盛，我南宫家凭什么与你萧家结盟啊？唐门目前确实是有实力，不过人心难放，说不定有一天实力就变成了阻力。而我们两家有着多年的旧义，这岂不比外人要来得可靠？这么说的话，我南宫家与你萧家亦是非亲非故啊。萧大哥如何能保证你们萧家的心思就可靠了？无伤的顾虑啊，确实有道理啊。南宫兄，大哥，此事并非无解。若萧家愿意给足了诚意的话，两家人亲上加亲，也算是好事。哎呀，这小易呀，对你们萧家比对我们家还亲呢。就让雪鱼嫁过来吧。雪鱼？不可！这婚姻乃是终身大事，应该建立在两情相悦的基础上，怎可以此为交换条件？你们萧家连这点诚意都拿不出来，还想让我南宫家助你？可这也不应该是舍妹要承担的责任吧？好啊，你不愿意用亲事来维系是吧？那就把你们萧家的剑谱送到我们南宫家，我来保管，这样我就可以帮你了。幻花剑谱？不可！这是我萧家绝学，幻花剑派命脉，怎可托付他人之手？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。难道让我南宫家求你不成？我萧某此次前来，乃是诚心相求，没想到你们南宫家如此咄咄逼人。那便没得可谈了。送客。好，告辞。一旦你走出这个门，想让你们萧家彻底消失在京都的，可就不止权力帮和唐门了。我南宫家说到做到，此后江湖中再无萧家立锥之地。幻花剑派百年基业失在你手上，哼，是你自己选的。就让这长河滚烫，再走进山海，刀光斩尽了尘埃。要彼岸的尽头，长夜中见白，再算不忘这一败。就让这大地里生霜雪也畅怀，平生剑意不曾改。人千年万岁，我一匹山开，想得我三天两。
简单的功力吸收了大半，可这内力与剑招的配合，倒成了一件难事。你爹特意嘱咐我，一定要把萧家的真本事全部传授于你。娘，爹要您教我天阙剑经。天阙剑经可以说是咱们萧家最深奥难懂的武功，你爹也只是学了个入门。虽然此间心法，咱们萧家子嗣自幼便熟读成诵，却也是需要时机，方能开始练习。灵泉运力而太渊行之，淡中清明而隔树汇之。干什么？玄鱼都未曾见过那南宫无伤，那南宫无伤志大才疏，绝非良配。大哥，就算是你要为雪鱼张罗一门婚事，应该找一个更好的才是啊！你以为我想委屈雪鱼吗？如今他们来势汹汹，本来我想拒绝这门亲事，他们却变本加厉，竟要对浣花剑谱下手啊！他南宫家何以如此咄咄逼人？大哥，雪鱼她可是我们看着长大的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也不能为难他。如今这局面，我们萧家只能依附于南宫家。可他们现在不达目的，绝对不会罢休。如果做不成亲家，便要做仇敌，那我还能怎么办？啊！我这么做，还不是为了幻化剑派我们萧家？莫说我不知你们家今日要筹降，就算我特地选了今日祭祖，你们也未必敢闹事。如今我们武馆用地都是南宫家租给我们的，与你们萧家再无瓜葛。我南宫家说到做到，此后江湖中再无萧家立锥之地。浣花剑派百年基业失在你手上，是你自己选的。伊人，我知道你现在心里很难受，想喝酒，可是浣花需要你。你怎么还在这儿？如今我们萧家哪还配得上你们南宫家？你赶紧随着你父兄去唐门寻大好前程吧。唐门的事儿，我听说了，是我们南宫家不对，愧对于萧家，我已去书信一封，与他们断绝关系。什么？你江湖儿女，义子当先，又岂能成人之位趁火打劫呢？是啊，本来我也以为是义子当先，可如今却是利子当先，世子当先。我萧逸人一定要拿回我萧家失去的一切，让那些鼠辈后悔莫及。大小姐，
不好了，南宫家来人了！二哥，别叫我二哥，你不是要跟我断绝关系吗？从今日起，你就不再是南宫家的人，也休要踏进南宫家的大门。南宫公子，此事与小义并无关系。幻花剑谱，是你自己太无能，连力派剑谱都保不住，让那几个叛出萧家的小子这么轻易就得到了。他们竟如此卑鄙，这般背刺萧家。若这幻花剑谱流传在外，成了人人都会的寻常玩意儿，那武林中有没有幻花剑派，还有什么区别？虽然我不知你是如何得到幻花剑谱的，但你若想四处流传，直接做便是。如今特地来此闹事，怕是另有所图吧？还是鳕鱼聪慧可人？你这是想强娶鳕鱼？什么叫强？我失去的妹妹，她萧家必须还回来，填我南宫家损失。南宫公子，此事你真要做那么绝吗？萧逸人，我给你个机会，将鳕鱼嫁过来，这谱子就当是聘礼，东西物归原主。否则怎么样？给你们5日时间考虑，过了5日若还没有答复，我南宫家有的是法子，让你们萧家在锦都消失。二哥，老大，你要我查的事情有眉目了。查到那枚鹰笛的来历了没有？查到了一些线索，同时我们还发现权力帮的人也在调查此事。我们特意导了几个小据点，目前对比他们的口供可以得知，这枚鹰笛应该是来自于一个与北荒有勾结的神秘组织。北荒人的信物？是的，而且该组织目前已经渗透了权力帮内部。2日前，霸王中的火王就因为背叛权力帮，勾结鹰敌，被柳随风等人处死。随后，权力帮要求彻查此事。此物是从康初瑜手上取的。康初瑜是剑王的心腹，难道这个屈寒山在替北荒做事？可如今这个屈寒山身份已经暴露，早就已经从广陵消失了。哎，巧了，这屈寒山此刻就在锦都。他在锦都？权力帮帮主李晨舟为了抓叛徒，让柳随风唱了一出苦肉计，没想到把剑王也骗进去了。这屈寒山与柳随风本来就不对付，如今柳随风失势，他便以为副帮主的位置就是他的了，到头来白高兴一场。估计他现在正气得够呛呢。虽然现在我们还没有找到权力帮所在，但是有人供出了屈寒山的住址，就在附近的同福大街上。柳随风和屈寒山素来不和，我们正好可以好好的利用他们一下。哎，老大，你说如果这个屈寒山若是真的勾结了北荒，现在权力帮抓内奸抓那么紧，他定如同热锅上的蚂蚁。你说的没错。病急就会乱投医，这一次我要去炸他一炸。看看吧，都挺好的。还有其他药吗？哎，你等等啊，给你看看。这个呢？老爷，康初瑜回来没有？人跑到哪儿去了？这剑王府守卫3年，看来得想办法混进去。
这人怎么这么像李佳玉？对不起。星月拂面，浮生路摊开长卷，往事在余光中流连，初见有诀别。天地几重，尘世总相同，一山隔西东，下意在心中。人间不过寥寥几句谈笑，书剑快一刀，别过千里风雨雪，奔赴长路自逍遥。人间不知寥寥几番浪潮，醉里唱今朝，仰头干了这碗酒，江湖恩仇一笔销。人间不过寥寥几句谈笑，书剑快一刀，别过千里风雨雪，奔赴长路自逍遥。人间不知寥寥几番浪潮，醉里唱今朝，仰头干了这碗酒，江湖恩仇一笔销。人间不过寥寥几声狂叫，来去似飞鸟，越过千里悲与喜，自有孤单一腔成英豪。人间不知寥寥几番纷扰，生死梦里遥。万世千声灯下映，各留一盏照此宵。